为了修车，把听诊器都拿出来了，仅仅只是因为一句我的粉丝哦，说现在什么样的问题？你讲，什么影响？这个就感觉左边有问题，左边灯带什么响，大概什么样的声音？就感觉有种推着那种，就是进狮子的那种感觉。那走，先试一下子。在高架上面吹一遍的时候，是感觉这个从那个发动机里面出来的感觉，那就是嗡嗡。脑瓜子是不是嗡嗡的？试一下走，温度走。是哪过来的？两个就住在前面。那不远了。我的粉丝被粉丝找上门，有种当明星的感觉。要跑多快？就在高架上面能体现到，就是不管你是进匝道啊、拐弯什么东西的，它都有这种声音。你这10万公里跑现在怎么样？不是我一手开的，是我父亲一手开的。今天才换过来的，但是他这个听这个声音啊，他听习惯了。你上来一开，这个声音不习惯。之前开我知道这个车子没这种声音。这左前轮很明显，这个嗡那个。对，这胎噪，这也是胎噪的声音。胎噪的声音。但是你正常开的时候，只感觉这个发动室里面，你正常行驶的时候，感觉那个跟胎噪没有好大关系。嗡的这个，对，要有节奏感的。对，就是插到你耳朵里面烦躁的人，烦死了。但如果是轴承的问题的话，它就一直嗡，它没有节奏。你这个不管你1码2码，对，它就有这种声音。对你这个是有节奏，尤其是隔离带的时候，是它那个声音反馈回来的。就这个时候很明显。它这个是前面两个人的轴承问题吗？轴承有一点响。后轮一点声音都没有，就前轮会有一点。后轮没有，就是前面轴承是有点响。初步判断是胎噪或者是轴承的问题，回电力局起来再检查一下。不是修车吗？怎么还拿听诊器出来了？你最好能推到100多，这个熄火啊，能熄火最好熄火。不要熄火了，直接推空挡啊！这一次。修车也用上了望闻问切，今天修完车，明天转行做医生了。这个人呢，明显能听到嗡的声音，跟开飞机一样的，飞机降落的声音一样。待会来让客户也听一下啊，感受一下。应该也是胎噪比较大，检查的问题的时候没检查好，换了一个新轮胎。轮胎换完以后还是有这个声音，钱也白花了。是这个轴承坏了了。单独一个轴承坏的。你可以自己可以听一下子。我听不好。嗡的，我跟你讲，来，你就对着这，你听一下你就知道了。来跑起来。这个单独一个声音是吧？对，你看这边就没有，你听这个。这属于正常的声音是吧？对，这个是正常声音，那边就嗡的是吧？对，这单独要换一个轴承吗？对，换个轴承就行了。这多长时间？换轴承估计1-2个小时吧。要1-2个小时。对。那就开始换吧。新轴承已经装上了，看看旧轴承，就是这东西导致异响，换完之后完美解决。换好后明显没有异响了，还有什么疑难杂症发在评论区，我们交流吧。